观众朋友，奇牛四海啊，来到咱这个台南的南关新，南关新大天路位置离咱台南县的北门乡坤江村，是咱大台南西北的位置。南关新原本伊的意思啊，指的就是咱这个海岸附近啊，甚至这个沙洲的地形啊，形体就参像这个鲨鱼。这个鱼呢，同款。台湾西边沿海啊，真侪这种沙洲，其中最出名的就是咧讲将军，这个青军心啊，甲咱北门乡的南军心。因为南军心啊靠近这个海岸，因此附近的居民啊，拢以抓鱼作业为生活。南军心也成为咱附近的居民。最重要的是一个信仰中心啊，甚至是咧讲台南县最出名的二级古迹。我是张富贵，富贵的。咱今天来到南关新大天府，哇！这间会当讲是全台湾省规模上大、香火上界旺盛的王爷庙。啊，有人称呼伊是王爷宗庙，嘛有人称呼伊是天下第一府啦。哦，听讲这内面啊有足多不可思议的神迹，咱做伙来甲了解一下。行。南关新占地真大。庙内大约有6万坪啊，有两座庙所组合，分别是供奉五福千岁的大天父，甲咱万仙爷、万仙堂。伫每逢咱庆祝圣诞的时阵啊，各地的乡客啊，依然是人山人海啊，闹热滚滚。总干事哦，我是，我做好，我南关新大田路的总干事。好，总干事，你艺术先传讲哈，一个大师叫做王金木，王金木制作。啊，王金木的老爸叫做王马达，江东时来建咱这个古庙哈，一个木雕的师傅，木雕师傅，因后生。是。哦。啊，这个大牌楼，是规个拢是乡里起的原木啊所制作，迄不是啥物土坑下咧？迄不是哦，迄不是咧，做成的咧。哟，啊，但是迄绝对不是，迄阵啊一支条卡，迄木材要买啦，一支可能2000多万个单买。哦，买袂着哦。哟，啊，迄拢无讲钉钉下啦，迄拢用榫叶用起。无钉啊，拢无用钉啊，安尼哦。这是东南亚一个上大木造的这牌楼。安尼哦。啊，若属讲真来造价，到底真可能3-5万啦，我大安做。做特殊。所以讲，若来的人有去他注意来看，会感觉讲这是南关新大天路打入这个庙门，这大城门哦。就查讲南关新大天路，伊所有的建筑哦，拢是这样。这真正一几排就是古迹一个啊，吼。气派啦。对。啊，讲几排是。想袂到咱的庙前啊，这12支大条啊，是咱这个原木制作的，在过程中。竟然完全无看到钉啊，也来个建造，所以讲至今啊，简单可讲，算起来咱现代的木雕、牌楼的奇迹。
而古早的历史的价值，恐惊超越着伊本身的价值。这座木造的牌楼啊，嘛是伫咱南关新唯一，予咱信徒信众的一个目标。伫咱每逢咱的王爷圣诞啊，或者是咱万圣爷的圣诞啊，总是有真大的进香团啊，对这座雄伟的牌楼啊经过，也展现着咱五千岁大天父伊的顺守神威。原来大天父兴建啊的背后有一段故事，听你讲啊，当时的渔民亲手感受着咱神迹的光台，便将咱六座的神像啊，供奉在附近的草料内啊。果然王爷显灵啊，常常庇佑咱一挂虔诚的渔民满载而归。今麦这个所在呢，就是咱甲各位介绍呢，这个所在就是迄个古早咱乾隆时代的古地图吼。这个、我手边的这个所在呢，就是迄、那个一在迄个台江内海。啊，因为台江内海呢，伫咧道光三年的二年三年的时候呢，发生迄、那个下了七天七夜的大雨吼。啊，对山顶呢，对迄个曾文溪的母河吼，甲迄个玉井山上的迄、那个诶土石吼、土方啊，整个冲刷下来。所以说七天七夜的大雨下过之后呢，古爷台江内海的整个就淤积啊，造就了现在的七股细湖，造就了现在的七股细湖。好，啊，另外这方面呢，就是咱迄、那个古早的时阵叫做迄、那个岛峰内海吼，岛峰内海。那南昆山呢，就是位于这个岛峰内海的解沙山宾馆，解沙山宾馆吼。啊，因为呢，咱这个岛峰内为什么叫做岛峰内海吼？因为呢。伊这个风呢，是对台湾本岛呢往海里面吹吼，啊，这个渔民呢，伫古早这渔民呢，伊要返航的时阵呢，拄着这个强风啊来灌吼，强风来倒吹啊，所以讲呢，造就一个名词叫岛风内海啊，岛风内海。那后来这岛风内海吼，因为呢沿线呢迄、那个上游呢巴掌溪，佮有咱庙后的这集水溪呢，一些汇流汇集处啦吼，所以讲会甲一样把这个上游的沙石呢整个带下来。在嘉庆年间吼、哦，把台湾本岛呢跟这个南昆山岛呢，整个就把它连接在一起，好、哦、是这个样子。那南昆山呢，以前呢它是一个小的沙扇，它是一个小的沙扇，它跟台湾本岛是分离的，就是因为这两条溪流呢，来造就今天南昆山跟台湾本岛是整个连在一起。那台湾那南昆山呢，它本身是坐转向前的，是坐东南向西北向吼、哦，它所面对的地方呢，就是。大家所看的这个所在叫做澎湖啊，澎湖群岛。这个所在呢，就是咱的啊五王吼，五湖沉水吼。其中呢，中间就是咱的李王，李湖沉水。这边啊，这个无丘丘的这吼、個，就是咱的五府千岁吼，五湖沉水，五湖沉水。啊，这个因为因缘际会吼，在明末清初的时阵呢，咱的五王呢来到咱南昆山结缘。其实在迄个时阵呢。是上早进前呢，是伫个大陆的富美庄吼，富美庄因个王船呢放老咧，来然后呢顺这个风势呢来到咱迄个南昆山这个所在。但是迄个时阵呢，有一个较特殊的所在，就是讲，伫个明末清初迄个时阵呢，因为伊是一个东北季风盛行的迄个期间呢，所以讲大部分的王船呢都会往南啊，由北往南走。但是足奇怪的，讲这只王船呢，来客换伫咱的南昆山的时阵呢，这附近的渔民呢，安那杀一个安那走得来，安那杀一个安那走得来，吼、哦，连山三岛吼，伊、哦、拢是恢复到这原来的位置啊。所以讲，这个附近的渔民呢，感觉讲，哎、欸，这个王船呢，好像跟咱南昆山特别有缘啊，特别有缘。所以呢，这附近的居民呢，他把这只王船呢，给扭开安那，伏晒伫咱迄个草料内底吼。这北斗哈，这个照片呢是咱南昆山现存的最早的照片，伫个
迄、那个昭和九年，就是大概民国二十四年左右的照片吼。南昆生呢，伊是台湾的王爷宗庙，王爷总庙。今年统计呢，整个分灵庙呢，总共有一万七千多间庙宇吼。大家主要是服侍迄个李慈五祖幡吼，李慈五祖幡，五府千岁，佮有一个叫做囡仔公吼，咱的囡仔公万神爷吼。所以来这个所在，你拜拜了，除了拜五王了以外呢，佮来拜咱囡仔公。五王吼，伊职责啊，他的职责是啥物呢？是代天巡守，是咧稽查人间善恶吼，这是咱五王上大的职责安尼。台湾有一万多间的王爷庙啊，拢是对咱家啊分灵出去的，可以讲是咱台湾王爷信仰的起源。嘛，难怪进香团啊有这么多，简单会当称呼，伊是台湾香火鼎盛的庙宇，嘛是台湾王爷的宗庙。核酸国家品质标准，昆龙洞的养骨骨肉家，骨甲肉两种动物拢有灵性灵气，所以伊拢真长寿。骨功能可通任脉，处理骨骼来保精保神保血。肉功能可通咱的动脉，处理肉的伤角来保命保精保气，也会当养骨的骨肉家。对着病人病后身体衰弱的性品，康龙堂的养骨骨肉家 GMP 大药厂制作，有国家品质标准，政府合法认证。康龙堂的养骨骨肉家，放心啊买，安心啊吃。需要咱服务的专线电话：0800588669。